弟弟，今天吃黄标牛排。嗯，我洗洗锅，一会儿帮你。弟弟，那锅底好好洗刷刷，回不拢去了。嗯。 今天煮这块儿，哥，锅热好了。嗯。好了，煮它吧。黄标牛排冷水下锅。今天的牛排清煮，不放乱七八糟调料，只放大料盐。 广东那这么大的大的盐放，有路有盐，行走天下，跌跌干山，我得概煮两个小时就好了。好期待呀，哥，那我挺好。